这个玉米、卤肉、虾仁，今天这个提示这么明显，我觉得肯定有诈。不叫这个玉米，谁把我的玉米砍了？这啃得这么整齐，那肯定不是我呀！我的牙口可没这么好。烦死了！哈哈，差的已经出了，那我就随便选了。哇哦，你的玉米跑到我这个来了呢！还说不是你砍的，看我打不打掉你的牙！真香，真香！下面真是吓人，看来我这个有肉呀！哇哦，卤肉！你说蛮好吃的，我天天吃。